好，我们现在教这一款电动声光仿真的恐龙系列哦。那这一只的造型是三角龙造型，好，简单看一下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它的电池呢是在这个腹部的地方哈，3颗3号电池呢自行采购哈。这边哈，好，那我们先打开一下。好，尾巴会动哈，脚会动。然后头会动，然后眼睛会带点亮光，哦，嘴巴会开合，好，就像恐龙要慢慢的行进哈，然后嘴巴会动，好，嘴巴哦，像真的一样。好，这是三角龙哦，电动声光音乐仿真的三角龙。哦，喜欢恐龙的小朋友可以收集哦。好，我们还有其他很多这一系列的哈，可以参考哦。